1010。广汉位二千石，以河沿街市，其未见黛玉立，殷勤甚备。是推公善归之余下，曰：某愿卿所谓非二千石所及，行之发于至诚。立见者皆书写心腹，无所隐匿，闲怨未用。将胡无所避，广汉聪明，皆知其能之所宜，尽力与否。其祸福者，谪仙闻之，风欲不改，乃收捕之，无所逃，按之罪立据，及时。福孤，广汉为人强力，天性精于吏直，见吏民或夜不寝至旦。